我为了这个家操碎了心，可是他呢，跟个大爷似的，天天在外面要面子，在家里摆臭架子，却从来没有为这个家付出过什么。本来一开始我们的日子过得挺好的，就是因为他瞎掺和我的事，现在家里边过得鸡犬不宁的，都是他的错。他一个大男人的，难道不应该为了这个家付出什么吗？我不指望他能挣多少钱，能安安稳稳的过日子就行，可是他现在什么也不干，全靠我一个人撑着。我希望他做好他分内的事，我也做好我的事。孩子都这么大了，好好过日子得了，别天天跟我吵了。掌声有请这一对，有请。严先生，41岁，来自湖南，司机，欢迎。曲女士，33岁，来自湖南，公司职员，欢迎。欢迎两位哈，结婚多少年啊？2011年结婚，有娃没娃？有一个女儿，快8岁了。今天为什么来呀？主要是我现在觉得，我现在这种生活状态啊，再这样持续下去的话，我都觉得我身心很疲惫，我都觉得有点过不下去的感觉。什么样的生活状态？你说我们刚结婚那会儿，我们都在上班，然后因为我们两个后面有了小孩，我们没有老人可以长时间的帮我们俩照看小孩，所以呢，我们就寻思着我们自己做点小生意，开家小店，这样可以兼顾一下家里了。好，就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就在家附近开了一个小的母婴店。但是因为我们也没做过生意，想着就是还是让他先辞职，因为他在那里当时做的也觉得到了一定的瓶颈，做的也不是特别愉快嘛，那就说那他先出来，我让我妹妹过来帮我一起看着那个店，然后半年左右的时间我觉得也还不错。那我想着这样的话，那我干脆也辞职一起来打理店铺算了，因为我上班也挺远的。好，这样子的话我就辞职了，我们就一起开那个店子。开了店子大概做了1年多左右的样子吧，我觉得还挺不错的，我想扩大一下，然后我就想着我再开一家店。打断一下，他开第二家店的时候我是坚决反对的。首先他没考虑到资金、店面、费用、人员、资金流的问题。因为我们开第一店的时候，他老妹儿在看店子，我是在外面还要做批销，等于说他根本没有考虑到开第二店我们是否能够承受。沈岩，你这个我承认，我当时开店我有一点步子可能迈得太激进大了一点，但是你呢，你是结果怎么样？你先告诉结果怎么样？结果是后面店子我们没开了，失败了。为什么不开了？费用过大，亏不起了。每个月都不钱，那你呢？你是个什么状态？那半年你是个什么状态？你天天不管，你天天什么事不管，睡个中午才起床，起床完了之后呢？然后我你天天出去，我也不知道你去干嘛了。一问你在外面，你就说我在有事，我在忙。然后直到有一天我，这个事情真的，你电子生意不做了，我下面的批销还要做，我还要和别人经销商，还要和渠道商打交道，对吧？没有说您不做了，电子不做了，我正规的渠道商做批销这块我不做吧？主持人，我跟您说个事儿。真的，我现在想想这个事情，我现在讲的我都觉得很害怕、很后怕，你知道吗？就是有一天晚上很晚了，大概快到11点钟左右了，然后我跟女儿都准备睡觉了，突然有人敲门，敲得很大声，就啪啪啪啪啪啪不停地敲。但是就我和我女儿两人在家，她也不在，我很害怕。但是呢，我就想着这很晚了，隔壁邻居都听见了也不好。然后我就问我说，隔着门我说你谁呀？然后她就说我找你老公。有急事，我说他不在家，他说他不在家，我也有急事，你赶紧开门。然后啪啪啪啪啪啪不停地敲门，然后没办法，我就把门给开了。幸好那个人，我开了门之后发现还是我们俩认识的一个人，然后他就跟我讲，他说他欠了90000块钱，然后一直没有给他，催了很久了，必须要我们把这钱给还上他了。就是我当时那种感觉，就是怎么说呢，就是嗡的一下，就是他不仅没给家里给家用，然后呢还别人追债的，深更半夜追到家里面来了，你知道吗？我听这状态是做买卖做失败了，是吧？赔了点钱，他把生意结束了，他上班去了，然后我必须还得在这行业里面，在行业里面还要继续做下去，就这样的。然后我在外面筹点资金，继续做批销这块啊，然后赔了点钱。那你们这个店买卖的失败到你们欠外债，现在还欠外债吗？欠的。有多少外债？10万块钱吧。从开买卖失败到这10万块钱的外债，大概有几年的时间了？2年多吧。也就是说，最近2年多，其实夫妻之间才出现了冲突，主要的原因是因为店失败了，还有外债，是吧？
对。欠债准备怎么还呢？夫妻俩商量过吗？我电子结束完了之后，我就找了一份工作。然后他呢，那大半年他天天就在家不干活，你懂吗？然后我们家一个男人投资失败了，郁闷半年算什么？哦，你郁闷半年，我承认我可以给你一个空窗期，但是呢，哪个男人说，但是呢，你家里不是有台车吗？我让你去开滴滴，你还是可以有赚钱的能力啊，对不对？如果说你没有赚钱的能力，我不会说你什么。辛辛苦苦20年挣到几十万啊，一家投资没有了，谁不郁闷？对吧？我郁闷半年算什么？我们家有台车啊，然后我说你去跑滴滴嘛，然后他，我听你的跑了吧？去了吧？还是好，你去跑滴滴了。那你对比一下别人家跑滴滴是什么状态，一天10来个小时，但是你呢，睡到中午才起床，跑了一段时间你就说哎呀好辛苦挺累的啊，你就不想跑了啊。然后我一问你钱哪里去了，外面应酬了，给别人上人情了。这个要这样说，我们家有事大事小事人情往来都是我的。你上人情我不反对，但是你还特别要面子，你没发现吗？别人给你上500，你要给别人还要加一点，你又不是条件很好的情况下你给别人加一点，现在条件不好啊，别人给你500你回800、1000的，有必要吗？其次的话，我们已经没有开店了这么长时间了，你朋友给你打电话问你在干嘛，我无意中听到的，你跟朋友说哎最近没做什么，搞点小生意做点电商生意吧。你是在做电商生意吗？你能实事求是吗？实话说啊，我还想在这行业继续发展。我从来没听说哪个老板、哪个代理商愿意和一个滴滴司机去做代理。我瞒着别人错了吗？没错啊。说实话，我还希望利用这些机会，别人有朋友、三盟四友的机会，还能东山再起，对吧？是吧？对。我是觉得我现在的生活状态很疲惫的，就是什么？当初我的初衷其实很简单，让他跑滴滴的话，就是说可以有一段时间段是可以留在家里，我们互相打个配合，是不是？但是这个时间段你没有这样子去配合。我反过来说一句啊，小孩的家庭辅导这些都是我来搞吧，啊、对吧？说到主持人，说到小孩子教育这个方向，我女儿她7岁多，挺活泼的啊，有什么话她就喜欢都问出来，问多了一点，她就大吼大叫的。然后我女儿那天晚上躺在床上，她就红着眼睛。然后就跟我说妈妈你可不可以跟我换一个爸爸，我说你怎么了，他说别人家的爸爸都很温柔的，但是我的爸爸老是对我凶。哪个家庭不是严父慈母？哪个爸爸不凶？严父是可以，但是严父难道是需要动吼吼出来的吗？是有原因的好吧，我以前就说过三个原则，凶吼肯定的不可避免，第一道德品德不好肯定要凶你吼你，第二不孝顺父母肯定兄弟吼你，第三学习成绩不好肯定兄弟吼你，以前就说过，所以说不要说关于教育方面我觉得我没做错，吼他凶他可能是嗓门大一点，不代表我没有管孩子没有教育孩子。我不反对你管他，但是我是觉得你有些方式方法上我觉得你是可以调试的。我们先不讨论情绪啊，好不好？我们说事实。 好，我问先生啊，生意开败了其实你是对妻子存着意见的，是还是不是？你是有抱怨的对吧？对，你觉得你现在从生意失败的那种负性情绪里面挣脱出来了吗？还是一直在这个情绪里？这么说吧，有应该说是在努力的往这方面靠，争取把自己跳出来。行，就现在其实还在那个情绪里，对，没有挣脱出来，对不对？嗯。那你能不能接受你现在不是一个老板的现实？不能接受，不能接受，很坦诚。在你的心里面，是不是还要重回那个老板的巅峰？对，这是你的人生目标，对吧？ OK， 好，问妻子。对这个家庭的规划，作为这个家庭的女主人，你的规划是什么？我的规划是陪他一起重回巅峰，还是说其实他就做一个普通的滴滴司机，开着滴滴车你就觉得满意和满足了？后者偏多一点吧，就是我也不是我反对他做生意哈，我也并不是反对，只是我觉得到了那个阶段，我觉得可以成熟了，我觉得也可以去。但是现阶段我的想法就是很简单，就是后者。也就是说，你希望他像你一样接受现实。对。他现在要我去找份工作，等于要个40岁的人和20岁去竞争同一个工作岗位，怎么找得到？从刚才的这个细节里面可以感知到，现在整个的家庭环境和氛围都特别不好。对。经常争吵，对，有气没处撒，喝酒呗，常喝，常喝，所以滴滴也跑不了嘛，
所以我也老劝他少喝点酒啊。你在场上面对他那个指责高声厉喝，在家里是常态，还是说只在今天的这个现场表现出来？常态。对生意他的失败你抱怨过吗？肯定也会有啊。你觉得这个店倒了跟你有直接关系吗？还是他推责的一个表现？也有直接关系。那你跟他说过吗？我说过呀。你向他承认过错误吗？我承认过。他不接受。我接受他的承认这个错误。我现在就是什么，我投资失败了，他不能接受。你开店子失败了，我承认我这个失败了，重新再开。好，我现在投资失败了，你不能接受。哎，我能接受啊，不然的话，为什么说我们可以一起把这个该干的债务还？你只是我不能接受你现在这种状况，所以不正常，所以这种状况难道不好吗？来，理解。你们现在家庭的开支是怎么一个分配方式？各挣各花还是？基本上都是我的。他不挣钱，或者他挣钱不做家用，是这意思吗？对，我没看到他什么钱。啊，说实话啊，实话，一部分在还债，一部分在外面。交朋结友，还准备东山再起嘛？对，还寻找机会呢嘛？对，所以妻子现在不认同的是丈夫没有一股踏实劲儿嘛，对吧？对，丈夫是觉得妻子不能理解你的处境嘛，对吧？对，所以家庭气氛非常紧张，是吧？嗯，这个算听明白了。那今天来这儿干嘛呢？他要和我离婚呢。哦，你还是害怕的是吧？我不想离婚啊，他要求我过那种整天在上班。啊，老婆孩子热炕头这种生活，我觉得我过不了。我害怕你跟我离婚，但是我又达不到你要求，你达不到我要求，我就跟你离婚，那我就不跟你离婚，所以天天就吵嘛。吵的结果就是，女儿希望妈妈给自己换个爹嘛，爹心里也难受嘛。我怎么钱赔了，我人生就毁了嘛。对。所以老师们看看有什么良策啊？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我们节目是一个处理情感问题的舞台，但是我觉得我首先要处理一下男士的情绪。你从上台到现在，你就没有一刻能够安静地站在那儿和我们说话，你一直在很焦虑地踱来踱去，这是你从生意失败到现在应该一直保持的情绪状态，你非常的焦躁。谁欠了几十万的账不焦躁？对，你难以平静，但是我希望你能平静地听我们聊天，然后平静地处理你的问题。OK。其实做生意成功失败都不是错，因为有投资就会有成有败。对。作为一个成年人，我们要赢得起，也输得起，我们要拿得起，也放得下。我觉得老师说得特别好。你这补刀吧，就属于特遭恨那种，你知道吗？对啊，我们要有一种，就是如果我成功了，我可以保持一种谦逊的状态；如果我失败了，我要拥有继续奋斗的勇气，而不是像你现在这样非常的焦虑。当一件事情发生的时候，我们要去面对它，然后去处理它，解决它。比如说生意失败了，咱就认。不是谁的错，谁也不想失败，成功的是少数的。老师，你听我说完。我觉得我的心态很好，我的作品写过，人在逆境当从容，人在顺境当谨慎。你这么从容，你站台上你晃什么？你这么从容，你一直在这里抱怨你太太。当时失败就是你，要不是你，我现在依然是那个老板，我都不愿意跟你说这些事儿，你还非得挑着我说。咱听完再发言，对吧？啊，所以我们要面对它，比如说我们失败了，先把过去的那一篇翻过去，我们才有这种东山再起的资本和勇气啊。我不能说我一天就在这蹦蹦蹦蹦蹦，哎呀，我就想怎么样就怎么样。你倒是可倒好了，老哥一个在外头啊，交朋好友的，他们娘俩拿什么过日子？开滴滴就好好开滴滴，我认识身边很多朋友开滴滴的，他们一天要开12到14个小时。我敢问你一天开几个小时？我一天开大概，我也不知道。所以啊，我为什么要处理你的情绪？因为你现在一直沉浸在我是一个老板，我不能和那些年轻人一起去找工作啊，我怎么能和他们一样？对。但是你怎么解决你现在的困境？作为一个男人，我刚刚讲过了，咱们要赢得起也输得起，忘记过去，让自己重新开始。
努力的去把家庭经营好。你也是一直絮絮叨，他都败了，那么你就要安慰他。嗯，女人有一句话就讲说，在男人事业的蓝图上，你成我陪你君临天下，嗯，你败我陪你东山再起。懂。我觉得老师这一点确实说得挺好的，不要老絮叨一天。而且你知道你的口头禅是什么吗？我并不反对你做什么做什么做什么，但是我觉得我要怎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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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样。你大概说了能有10次这句话，所以你不要一边说啊我不反对你这样做，然后一边其实就在那，只要他这样做了，你就在那絮絮叨，好不好？好，其实他是可以重新开始。祝你们幸福，谢谢谢谢。今年41，明白你的窘境，因为你很难再去和20-30岁的人去竞聘一个同等的要求的职位。对，我请问你两个问题。您说。第一，你真正接受因为你老婆的建议然后那家店赔了的事实吧？你说你接受的，对吧？接受。为什么接受？赔了就赔了呗。好，你知道你为什么说出赔了就赔了这事儿吗？嗯，因为你那个钱没让你赔的不能支撑。对。那你现在能够接受他不接受你赔钱的事儿吗？这就是我不能接受的。我告诉你，你老婆不能接受的不是你赔钱这一件事儿，而是说你没有告知他。对。你投了多少钱，而且你们赔的钱是你不能承受的。问题是第一件事就是听他瞎掺和然后赔的吧。哎，你怎么又扯到第一件事去了？老师，我这样子。平静，你按照我的思路走。我行。平静，冷静，好吗？第一件事已经接受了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第二件事是你没有知会他。对。并且投资是你们这个家庭不能承受的。对。你现在理解了吗？他不接受的是这一点。嗯。第二个问题，你跟别人说你在做电商是吧？对。电商这件事情你了解多少？我。你自己去做了吗？实际做了吗？也在实际做。有什么成果吗？成果不明显。好，那你觉得有朋友会给你生意吗？会。前提是什么？前提是我有足够的资金。资金哪来啊？嗯，你不去一点一点挣，哪来的资金？与其花去结交朋友，不如积攒，好不好？行。积攒资金的目的有两项，第一项是什么？如果是家庭和事业的话，哪个排在第一？家庭和事业，哪个排第一？哪个？这个钱，摸着良心话说啊，我愿意事业排第一。你愿意事业排第一？对。你知道你爱人在做什么事情吗？他知道变通，他有过激进的时候，但知道他认错，他接受了，马上变通去上班去了。而他现在所有挣钱为这个家庭在运转，而你呢？你这一点要向他学习。我告诉你最后一句话就是，现在你还不是最失败的那个人。你知道最失败的人是什么吗？我知道我不是最失败的人。对，最失败的是什么？人死了就是最失败了。老婆孩子没了，家庭散了。老婆孩子没了，对。所以说如果你再不迷途知返的话，你就会更加的失败。就这样。描述一下你的现状啊，不知道你爱不爱听。你说事业如果让你选择的话，你希望重于家庭。但是你知道你现在对于事业状态像什么的吗？嗯，你像一只鸵鸟，把头埋在地里，但心里还说，我可是一只大鸟，能在草原上飞速奔跑。但是你缩头不前了。而你在家庭里，你倒像一只斗鸡，哎呀，还没说你什么呢，那翅膀炸了，那脖子梗着，真的，这就是你的现状。你要说你有事业心，你去外面闯荡啊，你越挫越勇啊，你身上哪有斗志啊？对于事业你哪有斗志啊？你靠请客吃饭，靠已经赔了钱了还要拿出积蓄来去跟别人维护关系，想要东山再起，怎么可能？你以为你把头埋在土里，你的生意伙伴不知道你投资失败？所以不要拿那些做借口。其实今天你所有那种焦躁暴躁的状态，真的有点是恼羞成怒，何必这样呢？你不如倒个个啊，你在家做个鸵鸟吧，你把头低下来，对老婆好一点，做错了事儿还那么大声干嘛呀？谁没错啊？没错没错没错，你能态度好点吗？你老婆态度很好啊，第一次决策失策了呀，人家说了，我是做错了，我去工作，我去打工，我去赚钱，
我去做弥补。女士做成现在这个样子，我觉得已经很不容易，很不错了啊。但是有一点，你可能处理了事情，但没有处理情绪，你丈夫的情绪。你们之间现在的状态，包括对于赚钱上，是一个恶性循环。良性的循环是什么？彼此安抚，彼此鼓励，彼此释放对方的情绪。谁没有情绪啊？家里都有压力，都有生活的重担，良性循环才能处理好彼此的情绪，夫妻共同面对难关，好吗？好的，加油，一起度过难关吧，祝福你们。我觉得这夫妻俩当中啊，你算是比较清醒的那一个。你这情绪都控制不了，你别说东山再起了。有一句话说得特别好，日落西山你不陪，东山再起你是谁？同甘共苦你不在，荣华富贵你不配。生活真正的强者，是在夜深人静的时候，把自己受伤的心拿出来，缝缝补补的又再塞回去，第二天早上又信心满满的该干什么干什么。你的那些情绪啊，其实你晚上拿出来喝点酒，咱们自己这段时间受的苦，但是只要早上太阳一升起，就应该把自己重新归零的重新开始。你说你怕因为自己承认了自己在开滴滴车司机而没有做电商，所以原来的那些渠道都没了，但事实上要把一切渠道留住，要把所有以前的朋友都留住，最大的成本是人心的成本。如果你非常坦诚地说，我现在在开滴滴车，但我心并没有死，如果有那么一天，兄弟那个时候再帮帮我，其实这种话很坦诚，倒反而留得住朋友。但你天天说的那些不着四六的话，说的那些自欺欺人的话，别人反而不会把你放在心上。你搞那些场面上的话，那些塑料话，别人心里会在想，这小子还在装呢，你以为我不知道你在干什么？败了就败了呗，敢承认失败，尤其是敢跟大家承认失败，这本身才是真正的开始事业的勇气。所以还是那句话，刚才曲伟在说的时候，说什么叫真正的败了，你都不明白。你老婆说就是妻离子散，所以说你啊，只有一点还算聪明，不肯离婚，就这一点最聪明。因为你要知道，家在一切都在，对，爱人在一切都在，但就你这种损法，很有可能老婆就不在。所以咱能不能克制住自己的情绪，你晚上发发牢骚没关系，早上起来该怎么工作就怎么工作，因为抱怨没有用，家很重要。就这样，其实都充分理解，人到中年，赔了钱，老婆在耳边聒噪，自己想的是朋友看不起。其实真的朋友不在乎你有钱没钱，明白，我知道。真的好朋友不在乎这个，跟你的地位有什么没什么关系，那是真朋友，没啥好说的了，回家好好过日子，别离了。他心里其实，我觉得怪自己的成分更多，把家里钱赔了，我怎么混成这样是吧？啊，没事儿，谁没失败过呀？得嘞，接下来一起进入你们的一个温情时间啊，来，真情六十秒。老婆，
来吧，我们来看看这对夫妻自己的选择是怎样的，请开门。来，有请我们的小花童，有请。来，见证属于这对夫妻的浪漫。